2个月前，女子在回家的路上遇到了2只蜷缩在垃圾桶的流浪猫母子，它们的眼神中充满了饥饿和无助。女子毫不犹豫拿来了食物。小猫可能从来都没有吃过这么多东西，那短暂的相遇却在猫咪们的心中留下了深刻的印记。日前，当女子再次路过那个垃圾桶时，意想不到的一幕发生了。猫咪妈妈带着她的孩子从不远处跑来，围在女子的面前，眼神充满了认出她的喜悦，表情仿佛瞬间亮了起来，发出温柔的喵呜声，像是在诉说着感激之情。动物的情感是如此纯粹，真正的感恩之心跨越了时间。